那么有关以巴冲突的最新情况，我们要立刻连线正在以色列特拉维夫现场的特派记者吕秋露薇来带我们关注。吕秋你好。呀，雅芳。吕秋，你在当地还了解到一些什么样的最新状况？那么就在刚刚呢，哈马斯是宣布说他们今天是派出了多架的无人机，那么其中有一架呢是来到了特拉维夫，取得了在总部在特拉维夫的以色列军方的一些资料。那么对于这一点呢，以色列军方到目前为止还没有任何的回应。不过在目前呢，哈马斯也表示说他们的无人机呢已经是有三种的类型，一种是获取情报的，另外一种呢是自杀式的，还有一种呢是投发炸弹的。那么对于以色列方面来说，这是第一次看到这个巴方呢是有这样的加沙方面有这个无人机的出现。那么在刚刚公布的消息当中呢，到目前为止是看不到任何的有停火迹象，因为到目前为止呢，在过去的三个小时呢，哈马斯也已经是从加沙呢向以色列是发射了四枚火箭炮，那么都遭到了拦截。那么在今天的上午呢，可以看到在像特拉维夫这样的地方呢，并没有响起任何的警报。也这里面到底是不是因为在过去的这两天，以色列的地面以及轰炸行动是摧毁了哈马斯的这个中长距离的导弹的发射能力，还是怎么样？到目前我们并不清楚。不过现在大家更关心的还是地面行动到底会不会展开。那么在上个星期开始呢，以色列已经在边境地区是集结了部队以及人员装备等等，随时可以进入加沙。不过在目前来说呢，以色列本地刚刚进行的一个民意测验就显示，民众是支持政府采取地面行动，但是呢这一点可能会随时有改变。这是因为随着加沙方面的这样一个民众的伤亡数字在不断的增加，相信对于以色列民众对于军事行动的这种支持度呢会下降。这是因为担心透过军事地面行动之后会造成更多的这样一个加沙平民的死亡。亚芳，好，我们先谢谢吕秋为我们所做的连线报道。